不能开空调。一开空调就跳总开，总开还不是一个漏电保护器，之前是个40安的，现在换成了100安的，还是不行。咱们今天看一看是什么情况。这拆了一根火线，他们这里呢之前来过电工，然后来了以后呢，问题没有解决，就把一条火线给它拆下来了。这个火线拆下来，然后现在还是跳它吗？跳。上回来的人给你拆的。连胶带都没缠。没缠胶带。如果不拆它的话，就送不上电。外边把火线拆了，那么咱们看看里边配电箱是什么情况。我们分动力电分2比2跟那个劈开的，就是我有照明是2比2的，380是动力电，就是不是就是这个是三。你手离远一点。3这个。刚才那个线过来的是进哪儿了？是这层。那个线进来是进这儿了。绿的，好像是对，就这个。户内电箱这个电闸下边呢也是少一个回路的，所以呢他把这一项拆了以后呢就不用了。这380的电缺一个回路，这能行吗？不跳闸才怪。我都快充半个就是电缸了要。天天要叫这个电抽收完了，它本来是4个合在一块儿，对吧？现在这不就是用3个线。把这个闸先给你拉下来哈。怎么走的这个线呀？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我估计你们是不是用电功率很大呀？对，我们店里要用空调，然后还有1楼、2楼，然后还有地插。咱们现在把总闸断掉，因为它这个配电箱里边是没有地线的，所以咱们借助主零线当做地线来测量。下边的回路呢，每一条都漏电，因为咱们把上一级的开关已经断掉了，所以这个线呢肯定是废了。中间有接头。这个线跟那个线中间有接头，颜色都不一样，不知道线怎么走的，线中间还有接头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个事儿呢不大好查呀，看来得需要给他来点花肠子了。他说就给这儿下来1米左右有个接头。你们往北，这不是线吗？我在这个里边呢发现了这个线，而且这个地方呢有接头。就这根是，怎么不是应该？是不是这咋出现问题了呢？这儿出问题，它不可能对大地漏电的。把这儿解开以后，再量量这边，测一下，再量量这头，看看出现哪段，你就知道了吗？这个地方打开之后呢，发现这个线颜色还是不对，前边那个是个透明的，而这边呢是个带颜色的，所以咱们把这个地方掐断。掐断之后呢，咱们再测量一下看看。掐断之后呢，咱们先来屋里边这个配电箱测一测这一头的线。好了，掐完就是这个地埋这一段。就地埋这段，这边没事的，这边没事。咱们再测一下这一段，这一段测着呢，绝缘已经不行了，象限之间呢，这个指针达到10K 档都有摆动，所以这条主电缆有问题。那么咱们现在给它寻线仪寻一下这个线的走向，这不从这边走的。寻线过程呢有点长，我给大家做一个加速处理。大家耐心观看。你把这个车给它挪了。没了，从这儿。这从这儿过来的吗？这儿没有，这边这边没有，这边这从这儿过来的吗？从这儿过去的，你这儿怎么走啊？它这个线，这是什么？线，这个是吗？这不是。这里
用巡线仪确定好这个电缆的走向之后呢，咱们现在把地埋电缆检测仪给它接上去，然后咱们通过这个脉冲信号去寻找它的故障点位。现在咱们用大宝剑接收它的脉冲信号，你听那个炮击的那个声音，砰砰的，知道吗？用大宝剑锁定大概位置，然后咱们用蓝鲸600精准定位，就在这块儿呢。咱们应该能听到这个里边有啪啪的声音，是吧？哦，这边不响。你知道挖这一块吗？这个地方最响了。这就响了。对，这个地方最响了。这一块最响了。咱们再用大宝剑再测试一下，看看大宝剑的声音怎么样。很准。好了，精准定位，那个准不准我就不知道了啊。但是呢，这个地方我感觉是大差不差，肯定是这个位置了。然后就让他们自己去挖去吧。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